们节目一开始呢，我就要给大家发福利喽！发钱了，发钱！你发钱你还要喜欢？但今天我很有诚意，为什么呢？好吃的东西要先发给大家尝一尝，而且呢，今天我做了一个咸口，一个甜口，申请要甜的，都要喝一遍，好都有。来，可以。这个碗里是咸的，对，甜的在后面。谢谢。哎呦，还亲自给我们端上来，哎呦，好，带着任务的大家一边喝一边品尝一下，告诉我在这个汤和羹里边用的是什么食材？我吃的是咸的。好，你再尝尝甜的啊。甜的就是那种酒酿小圆子呀，是的。不是，它没有酒酿。哎呀，打脸了。那位来自山东的朋友。哎，这个咸的好喝呀，比较适合我这山东人的口味啊。好，甜的咸的大家都尝一尝，然后告诉我这里边出现的食材有哪些？是有点酒酿的啊，但是呢，它里面除了酒酿肯定有别的味道，因为酒酿小圆子虽然我不爱吃，但是我还是吃过的。这个里面味道比较复杂哦，它里面肯定是加了东西的。哎，对，然后下一道，是有水过去了是吗？这个真的吃不出来，因为像这碗汤嘛，你可肉眼可见的是吧？枸杞这种，但是呢，它是一股肉汤的味道。哎，但具体是什么肉汤呢？基本上就是排骨汤啊，或者是，就是反正是猪肉炖的汤嘛，就是这个味道。难道里边只放了排骨吗？对，我就在怀疑这一点，这其他味道好像是吃不太出来。哦，没吃出来。摊台嘞，没吃出来。我发现已经摊台了。还有一个不是，我发现给我的这个提示也太少了吧，连枸杞都没有。我在里面找，那你哪有感受一下里边有什么食材的味道？就俩汤圆。会这么不明显吗？挺不明显的，真的。真的吗？真的，我连枸杞都没有，然后就找，这好像有点像那种蛋花，然后有点蛋花汤吗？不是，肯定不是蛋花汤，它是荤汤。有一点就是有点那个肉的感觉，但这个我个人感觉比我们常喝的那个酒酿小圆子它更加的粘稠，它里面肯定还是要加了就比较粘稠的。我们真的蛮丢人的，你把我的话重复了一遍。不是，你们俩到底做没做过美食节目？我要加深一层，它粘稠，它里面肯定加了类似于比如说咱们吃的那种比较粘稠的一些食物，大家想一想，像没说一样，没说一样。大家想一想，王娇刚才的分析里边，我得到的信息量也不多，对，不用像是那种藕啊，那种莲藕啊，那种黏的有粘液的那种食物在里面，这个有一定的信息量了啊。可以。那位来自山东的大学生，还是得靠我，对吧？先说这个甜的这个好像是有大米，然后有鸡蛋，还不抵咱俩呢。然后有这个醪糟。那咸的里边吃出什么了？有这个黄瓜。黄瓜都吃出来了，还有排骨，对，味蕾可能比较发达。哦，好吧。其实我想告诉大家，这两个一个汤一个羹里边放的食材是一样的，有两个主要食材是一样的，还有两个，对，有两个，一点没喝出来。但是王娇刚才的答案里边说对了一个哦。就是藕黏黏的藕，对，还有一个大家都没有猜到，我来公布答案啊。这个咸汤呢是山药莲藕排骨汤。哦，是那排骨莲藕。对，那这个甜羹呢，确实是你们吃到的这个酒酿小丸子，但是呢里边也加入了山药和藕联合熬制成的这碗羹，所以你们没有吃出来吗？怪不得吃不出来。山药和那个莲藕，它本身的味道就没有那么的重，而且它就是一般来说也没有什么太多的味道，它只是说那个口感上面黏黏的。生活当中你们会把山药和莲藕搭配在一起吃吗？绝对不会。会，我大学的时候喝那个瓦罐汤，包括现在我点外卖有瓦罐汤的时候，瓦罐汤真的里面就是排骨、山药、莲藕。大家觉得他们为什么要搭配在一起？肯定好喝呗，因为你觉得是好喝是吗？对，我们就作为一个健康的节目、养生的节目，除了要好吃之外，更重要的是要知道它们搭配在一起有什么样的养生功效。对，好，所以今天我们要重点的来认识一下这两个大家都很熟悉的食材，好不好？好，那我们请出的就是上海市第7人民医院治胃病中心副主任医师张彤张医生，有请。张彤，上海第7人民医院治胃病中心副主任医师，擅长糖尿病、肾病、难治性咳喘等诊治。
张医生你好，你好。那一说到吃的话题，大家都很开心。是，但是很遗憾的是，他们刚才给的信息量真的是让我非常的失望，太匮乏了，基本没有猜到这2个组合。那么像那个王娇是说他吃过，但是作为我们几个人来说，就觉得这2个东西吧，分别都很熟，但他们搭配在一起，我真的不知道为什么。有其很重要的原因哈。第一个，山药和莲藕就生长在这个冬季可以吃的季节，这个是收获的季节哈。这个收获的季节正好山药、莲藕成熟到非常好吃、口感非常好的一个时机。第二个，它们的生长环境，你想象一下，这些生长环境都生长在土壤里面，山药也在土壤里面。然后藕呢，出污泥而不染，对，在泥土里面哈。那中国人讲，土是属于脾胃的哈，这在土壤里面生长成熟的东西，能够得土之气。那这就是我们传说的接地气嘛？对的，是没错。那你想，整个冬季我们除了秋天贴秋膘，冬天要干嘛？要冬藏。对，那你所有的东西要通过什么能够来藏呢？脾胃嘛，对你脾胃不好，你藏什么都是过眼烟云那这个脾胃非常重要。那最后还有一个原因，就是山药和我们的莲藕都属于那种粘液蛋白类的东西。粘液蛋白，对，解释一下，大家知道粘液蛋白是什么吗？是因为它俩都黏黏的吗？王教授刚才就说到我们黏黏的东西，对，你想想，山药和这个藕都含有一些粘液的东西，在我们这个医学上呢，这个粘液蛋白是一种多糖的蛋白。这个一个混合物，它有什么好处吗？对，我们不需要知道它是什么，但我们一定要知道它能做什么。对，是，很关键。第一个，它能够润泽我们的一个胃肠道、消化道，那使我们的关节腔能够润滑。你是想象得出的嘛哈？第二个，它能够使得我们这个脂肪的堆积减少，同时呢，它减少了内脏脂肪。那我们的肝脏的这个堆积，然后我们有很多的脂肪肝的患者是可以选择来吃。会不会有点浪费啊？这个全部叠加在一起，完全不浪费，完全不浪费，是可以组合。对，我们中医对它有分各个归经哦。那我们的藕也是分到我们的心肺和脾。归这个心肺脾的，那我们这个山药就除了肺脾还有肾，你想5脏都归到了。这2个加起来管5脏哦。山药与莲藕搭配在一起，不管是代替主食还是调味下饭，都能创造出一番美味。山药和莲藕在配伍上也属于配伍适宜。冬季容易脾胃虚寒，需要补脾胃，山药和莲藕都有着很强的补脾胃功效。而且山药和莲藕都是富含粘液蛋白的食物，所以在这个时节吃山药和莲藕是很有必要的。那么接下来我们就来扒一扒山药和莲藕到底还有什么更独特的养生魔力。首先我们先来探寻莲藕的健康密码。我想首先问一下大家，吃了这么多年的藕，知道藕有哪些品种吗？那个有那个大的，有小一点的，不是，真的很对，真的主持人真的，它好像是分孔的，是吧？你就觉得有9孔的，然后有少一点的7孔的，还有没孔的。然后我吃过那个没孔的，还有没孔的。我吃过一个特别细的，然后是那种脆脆的那个口感特别好。但你都说不出名称吧？对。他说那个细的藕，我之前在那个一家川菜馆吃过，它是用来做冷菜的，很脆很小，泡醋啊，包括辣椒这种，这个是另外的。一般性菜场买得到的就是2种，一种粉的，一种是脆的。脆的一般炒嘛，粉的就用来烧汤。就是口感上来说，一个是粉的，一个是脆的。我们请张医生跟大家普及一下。就我们现在看藕啊，你可能看不到它那个花，那这个像这就是7孔的。真的是，大家看一下，真的是按孔来分的吗？对，没错，对的。1、2、3、4、5、6、7，那叫红花藕，这个叫红莲花藕。它那个开的花是红花的嘛？红花藕就是7孔的，基本上都是7孔的啊。那这种藕呢，就是它比较粉。它就比较粉的，一般我们用来煲汤。还有一种就是白花的藕，这是9孔的藕，你看数一下，很漂亮的。1、2、3、4、5、6、7、8、9。OK， 这2个小的也算的是吗？对，这个是9孔。对，这种9孔藕呢，你看一下啊，你比一下，
你看，刚才我们切了又很脆，对，看起来清亮，清爽啊，很清爽哈，很脆，它就是拉丝会很多。脆脆的，它是丝多，对，它就可以我们用来炒来吃，凉拌啊，藕丁啊什么的，对，没错，这种甜，那甜度是这个更甜，那绵度呢是个更绵，绵一点的哈。还有一个就是麻花藕，所谓麻花藕，其实它是粉色的，我们把它切开的也是。它类似于这种它含淀粉量也很多一些的，它很绵，也是属于粉藕类的。我们很方便的。它有7个孔吗？它有7个孔。那它们有什么区别呢？它其实就上面的花不一样花，所以我们开的花不同。对，我们不会去追索它原来开的什么花，我们拿到的藕，我们就看我们怎么做我们做的话，你回去要炒丝儿，那就是9孔哈，百花藕。那我们要煲汤我们就用这2种，这2种都可以，这样都可以，含粉量就会很多，很绵软。那我们上海人不是很喜欢吃那个糖藕嘛？那个糖藕是用哪种藕来做的？那我们一直小的时候被家长来做这个事情这也挺好玩。那基本上都爱用9孔，因为它9孔比较多，然后它是比较脆，然后呢，你放那个糯米我们一般放糯米把它泡了4个小时之后，把糯米放进去，然后刚才我们切那个盖，把它盖住，然后再放在水里头，高压锅里头蒸煮一下，然后切出来的脆甜脆糯，这都有了，基本上是用到9孔。藕里边有粘液蛋白，但是这样看上去，这个粘液到底在什么地方呢？粘液蛋白在每一个藕的细胞里面每一个藕的细胞，现场切一下，我们现场切一下，我们看到我们为什么要叫藕断丝连这样子，你看得到？看到了吗？有，就是我们如果切一个，慢慢的拉开来，就应该是看得到。从我的角度能看到，大家看到了吗？但我不知道大家远程。其实这个丝就是对，我们讲的藕断丝连其实就是每个藕的细胞里头就含有这一类的成分那包括皮筋都是可以的。到底它的营养价值在哪里？我们有一本书叫《神农本草经》，是根据神农尝百草之后，写下了一本书。那这里头分上品、中品、下品。那这藕是属于上品。所谓上品，就是说你可以随便吃，然后补养自己的，药食两用的，都是好东西那它不叫藕，它叫藕石精，味甘寒。偏干偏寒，就是甘淡的但补脾胃的，能够长力气然后除百疾，然后补中养神，补中养神，对，没错。补中是一个什么概念？补中就我们是分中焦、下焦、上焦的嘛。那么中就是从脾胃来的，它是能补脾胃的，所以现代人来研究它，它能够清热凉血、散瘀止血。火气很大，肝火挺旺的时候，它能够清火的对身来讲，那煮熟就是健脾养胃。所以刚才我们讲到的这些都是藕的品种以及它的营养价值。那接下来，其实我们也想今天给我们的这个藕来找一找男朋友，就是我们知道藕它有很多种吃法，也有很多东西可以跟它搭，是。但是哪些是它锁定的可以选择的对象之一呢？我们今天要请张医生来给我们讲讲他的择偶标准是什么，好吗？我们来看一下，第一个，当莲藕爱上百合，咳嗽就好了这样的组合，我先问一下大家，莲藕跟百合组合在一起？没有，因为百合一般夏天吃那种绿豆汤放的比较多，对。就会把它下意识的以为它是夏天适合，而且百合它那个对身体也是夏天的那个疗效比较好一些。那莲藕我们感觉是秋冬季节的东西，好像不是很，所以我觉得不搭是吗？对，觉得不搭。我好像吃过，就是莲藕、百合和青豆炒的是吧？炒菜。对，炒菜的时候吃过。百合入心肺那更能够宁心安神的。那百合我们可以一直保存到了秋冬还可以用。然后现在还有百合干，那莲藕和百合我一般是用来煲汤，那煲汤之后呢，它这个能够使得那个心肺功能宁心安肺的润肺的，所以你的咳嗽就会缓解。
太好了，所以我们第一个给莲藕锁定的这个择偶标准的对象就是百合这个组合，大家记住啊，因为其实在秋冬咳嗽的人真的也很多，我周围都有很多，包括一些中老年人，老觉得他们说自己的痰咳不出来，所以对于咳嗽来说，这个组合是有很好的效果。是没错。第二个，当莲藕爱上糯米，气血就补足了，这不就是我们的上海人吃的糖藕吗？对呀，你没有觉得上海人的气血很畅达吗？哈，就是因为它这个莲藕和糯米老是搭在一起。那当莲藕来择偶的时候，它没有碰上百合没关系，它选择糯米，都把你的中气补得很满满的。哦，有这样的功效。那糯米呢？实际上这个糯米类的，它除了能够健脾。同时还有能够和中，就是我们的胃肠道会改善的。那这个气血，最补气血的米当中最佳，又补了，然后又通气了，是不是啊？搭配合理。对，像这个菜还真的是在上海来以后才尝到的吧？是的。像我们山东没有这样的吃法吧？没有。长江流域把莲藕和糯米搭得最好的，大概就上海。真的是啊，当莲藕爱上姜。呕吐就止住了，爱上姜，这个姜好像还真的没听说过，莲藕和姜，没试过，没有姜汁撞奶那个姜，对，姜汁莲藕，因为想象不出来这个味道。我知道姜糖水这一类的嘛，就是生姜、红糖啊，对，什么这一类的是好像是祛寒的啊，但是跟莲藕煮在一起真的还不太熟。姜用来温胃止呕嘛，降逆的嘛，就我们孔子就用姜来治全身病嘛，哈，那是孔子。那到现在为止，我们中国人用姜就是很历史悠久，对于我们胃肠道的清理作用，姜也是首屈一指的。所以，当我们现在秋冬季节，往往会吃多。清腻，对，然后你晚餐就很多，第二天胃肠道不舒服，你除了清理之外，你要合住这些胃要止呕。那我们就用莲藕，莲藕是通气的，那姜又是能够温胃止呕的，那这两者加起来，你的胃肠道顿然就可以恢复到你原本的好的状态。那是什么？就像我们煮红糖水一样的，我想说就是把莲藕切，比如切成块，然后跟姜块煮水喝吗？是的。哦，所以做法很简单，一通气一止呕，你胃肠道是非常舒服的，很舒服的感觉。所以我们觉得，就是当你去这个赴宴的时候，那一桌菜上来之前，请你稍微先把自己的胃稍微吃一点，那你把你的胃合了之后，你再去和人家喝酒，那你就这样的，你的胃就不会受损伤。学到了。当莲藕爱上猪肉，脾胃就养好了。那莲藕我们一直跟猪肉搭在一起，他俩倒是老搭子了。对，排骨汤。对呀，排骨汤啊。莲藕，爱吃肉的小伙伴一看到莲藕猪肉，不是脾胃好了，而是汤没了，汤没了。对，因为其实大家就一直觉得这是一个很好吃的菜，一个很好喝的汤，但是并不知道它的功效是什么。本来莲藕就通气。那我们吃点莲藕，就使得我们健胃啊，养脾胃。那我们冬天可能大家都希望有点肉来补自己。那这个时候你纯的肉汤下去，那你的胃就挨住了。你需要理气嘛，哈。那我们做到补而不滞啊，理气畅通。当莲藕遇上百合，一起熬汤，可以达到治疗咳嗽的功效。当藕与糯米同时，可以很好的补足气血。当莲藕爱上姜，莲藕和姜一起煮水熬汤，可以有效的止住呕吐的症状。当莲藕遇上猪肉，能达到很好的补脾胃功效。这些莲藕的健康新搭配，你记住了吗？赶快记下来吧，让你在享受美味的同时，还能滋补身体。大家觉得这些男朋友都还不错吧？都合格了，记住了吗？这个搭配，好的。莲藕的种类常分为3种：红花藕、白花藕和麻花藕，是一种药食同源的食材，营养和药用价值都非常高。当莲藕和百合、糯米、生姜、猪肉这些食材搭配时，也能发挥大作用，是名副其实的平价滋补上品。很多人认识到了这一点，所以莲藕长期出现在老百姓的餐桌上。日常生活中，莲藕有着各种各样的做法，比如桂花糯米藕、莲藕猪蹄汤、清炒藕片等，这些都是上海人餐桌上常见的莲藕吃法。
我想问一下大家，就是自己比较喜欢的或者是吃过的一些藕的做法有什么？分享一下。我试过一道菜哈，啊，我们山东有一种叫藕夹，就是在藕里面塞猪肉，剁碎的那种猪肉馅，藕盒子嘛，叫藕盒，哎，然后呢外面包一层这个油面，然后过油炸，哎呦，特别香。我一般吃脆藕的话就是炒的，然后其他的话，要么就是水里炖一炖，就直接啃。也可以生啃啊，生啃也可以，把皮削掉嘛，把皮削掉，然后放在水里面烧，这个没法蒸，放在水里面烧，烧到久一点之后，直接就啃，沾一点糖啊这种。这你的吃法也是蛮神奇的啊，王娇呢？我喜欢吃那个泡椒藕，然后脆脆的，然后你有的时候可以喝粥啊，或者是就着菜吃，然后感觉像腌过的，对，腌过的还蛮好吃。在我们上海除了糖藕之外，什么样的吃法您会比较推荐？我比较推荐就是自己做的那个藕的，叫藕泥。藕泥是那种藕粉吗？类似于藕粉，但是藕粉是非常非常细的，藕泥还是有一点点小颗粒的，可以自己做的。自己做？这个也能自己做吗？可以的。那要现场今天可以教一下大家，来学一学我们张医生推荐的这个藕泥该怎么做。前面说到藕泥，我就想到我们大家都很喜欢吃的藕粉呐，因为藕粉我们往往是买现成的，回家兑着水，调一下或者煮一下，一冲很方便的。那这个藕泥跟这个藕粉它的区别在哪里呢？那首先我们选择的藕是比较自主性的嘛哈，我们选择粉藕，然后我们粉藕来做这个，对，然后那如果我们打成这个泥的话，我们里头还有一点感觉有一个物质，不是那种藕粉都是很绵的，没有什么东西，对的，是不是？那藕泥你待会儿会尝一下，有颗粒感是吧？哎，对，有颗粒感。那当然我们喜欢 DIY 和家里的宝宝一起玩这个藕泥啊，就这个过程很愉快，对，很愉快，而且就是你可以加很多的其他的喜欢的东西，都是你自己看得见的东西，是健康的东西。对，因为有时候买来的藕粉，其实它里边除了这个藕的成分之外，应该还会有一些别的东西加进去。它有喜欢，它本身有加一些食品添加剂，对，是食品的它是添加的。对，如果我们有方法能够自制的话，能够自己看得见的健康食材来做一个藕泥的话，那是不是比买来的藕粉更加好一些，是吧？对，还能加自己喜欢吃的东西。对，那我们看看这个制作方法，先是把这个粉藕切丁是吧？切丁，好，然后放到搅拌机里面去，一点点放进去。好，所以家里要有一个搅拌机。所以我们现在家里面都有这样的类似的这种料理机哈，搅拌什么都可以。加多少呢？那1比1比配，比如说你喜欢根类的湿的，可以多一点，再多一点，对，没错。好，对。差不多了。这个好像牛奶呀。好，现在我们是打成了里边的那个，我看看，你撩一下，它里边颗粒还在的吧？应该打碎。对，有这种细碎的这种东西在里面。对，接下来就可以烧了。那我们加的水一般都用矿泉水哈。那如果你要是加的一些冷水也没有问题，我们可以边煮边嚼。这种糊类的东西啊，就是在家里面一家人暖暖的哈，是可以做一下。然后呢，可以放各种的果在里面。当然你会藕的基础，这样的话你吃什么都是可以通气加补益。对，一个糊。这个其实挺简单的，就是小白上手也都可以。差不多了。要不要多一点？我觉得桂花很好吃，它味道很好闻。味道出来。可赞。有桂花香吗？有。有。关火之后加蜂蜜。一勺吧。不少。热腾腾的一碗桂花藕泥就做好了，这个过程也很简单，但是看上去就是很温暖的感觉。那两位还等什么呢？哎呀，早就准备好了，来一个。这样的做法口感怎么样？这个好香甜啊，有那个桂花那个甜味。跟藕粉完全不一样，是吗？我来尝一尝。藕粉吃起来是有那个凝胶状那种，对，就它是纯粹的凝胶的一个物质，而这个里边是有那种颗粒感的。这个是不是可以代餐？因为之前不是说它还有点这个减肥的这样的功效吗？是的，这个吃上去其实有点像米的那种颗粒的感觉啊，这个。
那一般我会建议说，那个一些熬夜的伙伴，那你到了晚上他熬夜太久了，大家就饥肠辘辘的时候想着去到外头去撸个串啊什么的，你要有宵夜嘛。那我们比较不推荐做这些宵夜，但是我们推荐去做这个藕泥，这样的话你的胃也温到了，然后呢你含的淀粉量又不是很多，那你的胃也和了，你还能够安睡了。现场又学了一个制作很简单，但是它的营养价值以及口感都非常好的藕泥。自制藕泥是莲藕的新吃法，莲藕的选择非常重要，一定要选择淀粉含量高的粉藕。将粉藕打成藕泥时，尽可能的搅打细腻，越细腻，藕中的淀粉更容易出来。打藕泥的时候，水加的不宜过多，这样才能更好的将莲藕补脾胃、滋补的作用发挥出来，使得自制出来的藕泥不仅有十足的口感，更有丰富的营养价值。电视机前的你是不是很心动？赶快在家做起来吧！那么，探寻完莲藕的健康密码后，接下来我们一起来看一看山药到底有怎样的养生魔力呢？这山药怎么办啊？哎，山药好啊！这山药你得多吃点，要补脾益肾。对了，脾好了，肾就好了。嘿嘿，您太懂行了。哎，这东西啊，补气。老百姓也都知道，哎，山药是我们营养师专家都很提倡的一个食材。对，那到底有什么功效？专家都提倡。那一般都是我们讲这个，我们讲的山药哈，就是来自于《神农本草经》的上品，真的也是上品，怎么补都可以啊，因为它不是那种补而治之的那种哈。那这个山药呢，它的归经基本上归在肺、脾和肾，所以它能够润肺、益肺的，那么健脾的。同时它是固肾，没错，它固肾，而且益精。莲藕没有做就归肾的这个功能。那我为什么说山药和莲藕放在一起？因为这个山药就可以直接归到肾经。所以它这个就是比我们莲藕多一点的这个功效在里面。对，中药里面的山药就是淮山药，就是在河南怀庆那个带产的，就我们这是入药的。那这个不入药。这个是什么？菜的嘛，入菜入菜的，但是它是食材嘛，也可以完全可以吃的。这个山药有什么品种？你们知道吗？我知道有一个叫铁棍山药。哎，对，现在好像也很推崇，说铁棍山药的营养价值特别高。对，就类似这种铁棍山药，就是它细一点，对，细一点，像铁棍一样。铁棍山药我用来煲鸡汤啊，什么都很好喝。对，没错。中间这个是什么？这是毛山药，其实它也类似于，只要你剖开来，其实它是在这个土壤里头，就土的这个阻力会多一些，它长得就不那么直，不像这个那么直。它的含量其实也是非常好，能量也是高的。毛山药我们一般用来做什么？毛山药其实可以蒸来吃的嘛。对，蒸来吃，然后就你不要怕它这，我告诉你啊，这个山药的这个根须越多，它能量就越丰富。你看那个菜山药根须不是很多，这个就是上面有很多须头，大家看到吗？像人参一样，它那个根越多，它这个功效越大，是吧？对吧？更愿意吸收土壤里头的能量。我们曾经说它是在吸纳土之气嘛。我们医生来讲，我们用的药的话，就是铁棍山药里头，在河南怀庆一带产的叫淮山药，到药店里头买的那个干山药片。其实就是淮山药你开不到那个菜山药是这样子。但是你在菜场里，你就可以各种各样的都可以买到。菜市场就是铁棍山药和一般的这种菜山药，就是买的比较多。对，都可以选择。对。所以前面呢，我们给藕呢是找了男朋友，那我们今天要不要给山药找一个女朋友？好的，就是我们希望他找的这个女朋友跟他配对之后，他会变得更强更好。我们看一下，当山药爱上他们，其实现在应该是女字旁的他了啊，因为是给他找女朋友。首先大家看到找到的是谁呢？当山药爱上南瓜，我想象不到他们两个怎么能坐在一起。对，小红有听说过这种做法？完全没有。我知道那种以前那种东北菜有那种一大锅炖的那种不是炖的，蒸的，有山药，有南瓜，有玉米，有很多，对。
所以这个组合一上来大家就被惊呆了。那我们一般用山药蒸的吃，南瓜也会蒸着吃。那我们是建议多说，我们经常多吃一些五谷杂粮类的东西，来减去我们很多的碳水化合物的东西啊，精米精面的那些那山药本来就健脾养阴的，滋养我们的脾阴的。那南瓜本身就是对于我们这个胃肠道有一个帮助的作用。那这两个加在一起，使得我们的高血压和糖尿病的一个风险会降低。对，我是听说糖尿病的这个患者他是可以吃南瓜的。我们会建议说，哎，你的米饭稍微少吃一点，来控制一下你的血糖。但是糖尿病病人说，我米饭少吃，我也会饿的。那你的能量从哪里来呢？山药、南瓜是这样子。山药爱上南瓜，就像我们东北菜里吃到的五谷丰登，对，就蒸出来的。对，蒸出来是最天然的、本然的味道。好的，那我们再来看下一个要找的女朋友是谁呢？当山药爱上芝麻，钙就补上了，越来越想不到，对吧？这俩能补钙？芝麻，对呀，补钙，山药和芝麻怎么结合？以后蒸山药的时候撒点芝麻，是这样子吗？能想象吗？你光吃芝麻吸收不了的，就是芝麻那么小一粒，你有可能直接就排掉了。我觉得有可能是粉，芝麻粉，磨成那个黑芝麻跟山药一起，然后磨成糊，跟山药也弄成糊，然后直接这样吃，这是唯一的吸收办法。就是大家觉得把它们都打成这个，那就打成泥，对，没错呀。我们洪一飞说的非常准。那我们山药打成泥，芝麻打成糊的时候是可以拌在一起的。那芝麻其实就是补五脏的，特别是对于我们这个钙的补充是非常有益的。而且可以乌发，而且可以养颜，记得可以养颜。那记住了这一条。那你记得山药养脾胃滋阴芝麻可以乌发和养颜，同时它能够补五脏。那这个钙含量就会往上升。我们爱运动的人的钙是非常需要的是不是？那在这个冬天的时候，当你需要冬藏的时候，你不妨去选择一些自然界这些正好是冬天成熟的，给你那些可以获益的东西。这种组合第一次听到，但是就觉得它的力道很强。而且就是健完身运动完了之后可以吃一下，然后既有饱腹感，然后这个钙又补上去了。对，本身很多人就喜欢吃芝麻糊，我们把山药也打成泥，对，跟芝麻糊和在一起。天哪，这是一个补钙佳品呢！这个组合太棒了啊，我们也是第一次听到。好了，这个女朋友找的不错，那接下来还有女朋友是谁呢？还有女朋友，我们来看一下。当山药爱上葡萄，衰老就延缓了。那其实这上都少了一个字，其实爱上的是葡萄干嘛葡萄干。那我说就明白了。那我告诉你，葡萄也是可以完全和山药搭在一起吃，一个是水果那么一个是在土壤里头。但是我作为这个葡萄的干呢，就是我们的一个干果类的那这个干果类的和山药和在一起，它能够有补血的作用，补气。对于那些贫血的病人来讲，特别需要山药。那我一定要了。当还有一些女孩子，她每次经期之后，那她气血开始下降，这个时候你要补回她的气血的时候，不仅需要葡萄干，而且需要山药。那怎么吃呢？就葡萄干跟山药，这怎么组合呢？你在做山药泥的时候撒葡萄干上，撒点葡萄干。也是山药泥。对，山药泥里边撒一把葡萄干。对，没错。延缓衰老。天哪，这个也要做起来啊！这个太好了。对，这个的力道也很强劲，是大家也很希望能够用上它们。那还有吗？还有没有女朋友的候选人呢？我们来看一下，山药爱上芸豆，免疫力就提高了。这个山药芸豆，那这个芸豆到底是指的什么呢？哪一种豆？广义的芸豆是所有菜豆。所有的菜豆都是组成，但我们这里边所说的芸豆就是那种白白的、胖胖的大胖白豆。对，大胖白豆。对，芸豆类的，它主要是它含有很丰富的蛋白质。那这个芸豆的蛋白质同等的一个重量，它比鸡胸肉还要厉害。哇！那而且它的钙是鸡的7倍，铁是鸡的4倍。所以你说我们有一些人说我们减肥，我们今天只吃点鸡胸肉，其实不必要，芸豆就 OK。这个是这样子。那用山药和芸豆来煲汤。
那它的蛋白质成分也有了，那含钙的成分也有铁的成分，所以素食的伙伴都喜欢用芸豆来做各种各样的菜。那我可以这样吧，就是我炖一个鸡汤，鸡汤里边我放芸豆，放山药，可以吧？那就免疫力就提高了，不行了，钙就翻天了，蛋白质翻天，这两个都可以做泥，可以，完全可以。大家看到了，我们山药的这个不叫择偶标准了，而是山药选择的这个女朋友。就是无可救药的，无可救药怎么样？无可救药的，爱上相爱了，那他们相爱以后产生的化学作用就特别的强劲，对，营养价值就特别的高。没错，山药营养价值非常高，最适合滋补身体。当山药搭配一些食物，不仅可以使山药的营养翻倍，还能防病治病。当山药搭配南瓜一起蒸着吃，可以有效降低高血压和糖尿病的风险。当山药搭配芝麻一起磨粉吃，可以补钙，还可以乌发养颜。当山药搭配葡萄干一起拌着吃，可以起到延缓衰老的作用。当山药搭配芸豆一起熬汤时，可以提高人体免疫力。赶快记住这些山药的健康新搭配，不仅可以让你享受丰富的口感，还能帮你吸收全面的营养。但是有没有人害怕处理山药？我想问问。是的，我在家里面从来都不碰山药，因为就是一碰之后，我就觉得这边就特别的痒，然后就放弃它了，我就都在饭店里吃。我们这位从来不做家务的。还有我听我妈妈说，有的时候有的人碰山药那个皮儿啊，他可能过敏，对他皮肤对这个东西，有的时候他都戴手套处理，不然的话就会瘙痒啊，或者说他那个不舒服啊。是的，小红敢碰吗？我自己解决方法是戴手套，但是我爸妈那一辈不是的，因为他们比较省钱，比较节约，觉得买个手套会比较浪费钱，他们用什么？用白醋白醋在手上擦一擦，处理这个山药，或者你直接把山药买回来，就是水冲完之后直接放在蒸锅上煮熟了之后，它这个皮就不会让你过敏了。你看这个还是真的是比较有生活实践的这个经验，湿哒哒黏糊糊的。那这些东西你就会把它处理掉，或者你刚才讲的用醋啊，用水啊把它洗掉，但是这个洗掉了很可惜哦。对啊，因为刚才不是说到这个粘液蛋白是非常好的东西吗？对啊。如果把粘液冲掉，我们损失的是什么？那我们直接损失了一些补肾的东西。看看这些精华部分都是对身体有益，都不建议丢掉。所以如果粘液洗掉，你的补肾功效会被洗掉吗？还是说会残留？你可能大部分就被洗掉了。大部分洗掉。对。但是我们里边不是在吃山药的时候也会吃到，也会有，你可以看一下。大家要不要来感受一下这个山药里边的粘液？好的，好吗？我们每个人都可以切掉一刀，来看看它的粘液有什么差别吗？我这两天天天感受。我们让洪玉飞帮着大家先切一下啊。好，等一下我让大家一起来展示它的粘液啊。熬山药。好，小红自己也再来切一下。好了，那我们3、2、1一起展示啊！3、2、1。哎呦，都拉不开。但我这个好像没有哎。小红，你那个像那个浆糊都糊住了，好像那个就是我们说的小红那个山药是粘液感觉特别丰富，质量特别好的洗面奶有没有？熬山药这个粘液好像就没有那么丰富。这个也还可以啊，这个也还可以，这也还对，这个也还行，这个也蛮好，还看得非常清楚，说明这个山药里边的粘液蛋白真的是含量非常的丰富，但好像也有差别哈。对，这个好像就特别少，那个就没有，好像是。山药益肾气、健脾胃、滋补五脏，适合各种体质的人。当山药和南瓜、芝麻和葡萄干、芸豆这些食材搭配，不仅可以使山药的营养翻倍，更能防病治病。日常生活中常见的山药主要有脆山药、毛山药和铁棍山药，它们都有着比较丰富的粘液蛋白，有比较好的补肾功效。同时，山药也有着不同的做法，比如山药炒肉片、山药炒木耳、山药排骨汤等。今天的节目里，张医生给我们推荐了山药的新吃法——山药海鲜面疙瘩。海鲜面疙瘩比较常见，加入山药后，口感更鲜美了，营养更全面了。
我们总能接到很多观众的来电说 X 诊所那么多往期的节目在哪里可以回看呀？一年四季不同的健康需求，也想要回看从前的一些节目。那现在方法就来了，大家可以扫一扫屏幕下方的2维码，下载 Base TV APP。X 诊所的海量健康资讯全集上线。欢迎回来，本节目由西域草堂多小高海拔冬虫夏草特约赞助播出。本节目由由中黄金还原稻米营养精华的金龙鱼谷维多稻米油特约赞助播出。这个是有面疙瘩，然后有海鲜。这是山药啊！这是山药。刚刚你怎么能看到是面疙瘩？跟我说里面有面疙瘩，哎，是不是可能也有？真的假的？对，面疙瘩吗？真有一些面疙瘩，加上了我们的蛋花，其实就是芙蓉，就是这意思。对，虾嘛，山药、番茄还是那虾还是番茄？这是山药吧？这个对，这是山药。然后旁边还配了这个是虾吗？红色的是虾，这个是虾。好，哎呀，这来尝尝看，好像很美味的样子。哎，来，好喝了。哎，还有蛤蜊在里面，还有蛤蜊啊！这是海鲜汤啊！这是一个超鲜美的汤。对，那也很好喝。加上这个面疙瘩以后，感觉口感挺好的。对，这个可以当北方人的这个面疙瘩。我想问一下张医生，为什么要推荐这个山药跟这个鸡蛋啊这样的一个组合？山药，因为我们说上班族比较时间短，那如果我们把山药切碎之后呢，我们先用这些青菜碎啊、胡萝卜或者那个番茄给煮好之后，直接放水放进去，煮起来很快，打个鸡蛋很快。那如果你需要放些这个海鲜类的，那就会更好喝一点。那平时的话，这个一汤大概10分钟就可以搞定。山药不用煮久一点的。它这个你用那个山药碎嘛，你把它剁碎了，小一点，剁碎了煮开就很方便哦。这样的话我们就省了去煲山药汤的一些时间，而且你又吃到了那个山药，见到了味。哎，对，我们要拓展一些山药的吃法。啊，我们以前就是比较窄，山药像我在家就是炖鸡汤，然后就蒸。那今天我们刚才张医生说了，你煮一个素的汤也可以，加点蛋，对，加个蛋。像这样我们就比较喜欢吃这个荤菜的，加海鲜，加点海鲜，对啊，这个而且吃起来口感是相当不错哈，而且营养很丰富，感觉就一个菜之后就什么都涵盖了。是的，你看娇姐又吃完了。对，这是我们这个张医生推荐的一个山药的，就是咸口的吃法。还有没有别的？哇，我们最好有一个最后的一个甜品山药做的甜品吗？对呀，山药泥做的期待。欢迎回来，本节目由西域草堂多小高海拔冬虫夏草特约赞助播出。本节目由由中黄金还原稻米营养精华的金龙鱼谷维多稻米油特约赞助播出。本节目由拜博口腔指定赞助播出。那这样哈，为了体现王娇以后是一个贤妻良母，我一定要把上次我翻车那事儿给他翻篇过去。对，因为以前王娇在我们节目里做菜就只翻车现场，翻车王是吧？对，所以现在啊，张医生来指导一下我们王娇，看看这个甜品，这个山药的甜品该怎么做哈。好的，来，这个山药的甜品究竟要准备一些什么食材？我们请张医生介绍一下。看我们的食材基本一目了然，这山药吧，我们选择粉山药的哈，我们铁棍山药，那含粉量多一些。那么还有一个紫薯。那你可以选择紫薯，也可以选择其他的红薯。我们最喜欢的这颜色搭配很漂亮。对。这个季节，冬天这个季节，我们都喜欢用土壤里头的菜来做一些甜品。我看见好像前面出现的藕泥又来了。是啊，我们的藕和山药搭到最后啊，才会在最终相见呢。他们才是真正的一对儿。前面各自都是前男友、前女友，所以他们是有情人终成眷属。那怎么成眷属？要看看王娇怎么操作。我今天教大家一个，一看就会。一学就错的，没有一学也不翻车的一个甜品。好，就是先把我们的山药和我们的紫薯都是蒸好的，对，蒸熟的，然后给它和成泥。对啊，我就连手带这个勺一起给它弄成泥。好，就是所有的这个材料我们都先蒸好，皮剥掉，对吧？然后我们把它压成泥。哎，好像这样子就可以了。先给它弄一层。我们是要和在一起，还是要把它做一层一层的，要压实塔塔的一点，压实。然后就把这个红薯也捣成泥，或者你在手上和成一个泥团就放进去。再把这个
捏好的红薯泥铺上去，直接往上走，直接往上走，直接往上走。对，这个手法像手抓饭。这也要压实吗？要压实，然后再一层山药泥，再做一点点对山药泥，对。我觉得准备啦，我们已经一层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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铺上去了啊。对，我们应该放在这个里面。对，很机智的我。慢慢来啊，拉得下来，就他手套有点滑。这有多少人帮忙？可以啊，很像富士山。有没有？哎呀，太好了，没有翻车，没有翻车。哎，果不其然，都融在一起了。大家能看得到一层一层的，比较好一点。倒出来以后还蛮好看的，就像一个小小的雪山啊。那接下来呢？接下来我们可以倒点酸奶。哦，酸奶，我直接淋上去了。直接淋上去，对。好。哦，这个营养也是颇丰富，像冰淇淋一样的。是啊。哎呦，都给它都盖住了，都盖住了。然后再加藕泥。好的。再加这个藕泥。哎，刚才我们做的藕泥就岩浆的感觉。藕泥终于找到他的最爱了，对吧？山药和藕泥搭在一起，山药和藕搭在一起，是不是它的功效也是非常非常的强劲？是的，我们刚才讲到我们怎么样从补五脏六腑嘛，其实从肺一直到肾都有的补了。哎，真的哦，最后这个我们点缀一下坚果，坚果也是补肾的嘛。对呀，哇，这个好像甜品那个小蛋糕，熔岩小蛋糕。接下来我们就是期待这样的味道，就吃起来到底好不好吃，好吗？来。面对这样一个甜品，我觉得王娇你做的也很辛苦，取个名字吧。对，我一定要给它取一个名字，它就叫紫薯山药藕泥熔岩爆浆小蛋糕。哇，爆浆！哎，我先观察一下洪一菲的表情，还行吗？真还可以是吧？真还可以是吧？有一种你在吃酸奶拌坚果的味道，慢慢的它那个紫薯和山药的香气就出来了。然后藕泥它味道比较淡，所以你其实是感觉不到的，但是养分肯定是吸收进去的。但我觉得很健康，因为其实可能你们觉得它是一个超甜的甜品，没有，其实整个的口感特别的清淡。但是呢，里边是非常有层次的，你不觉得吗？是的。再加上了这个坚果之后，里边的这个所有的下面的糊状和坚果配在一起，在嘴巴里的感觉是非常好的。对的。是，而且你如果吃这种熔岩小蛋糕，它肯定不是那么的营养，对吧？但是如果首先熔岩小蛋糕是从里面流出来的，我这是外熔岩嘛，火山喷发。对。但是它其实这个还是蛮营养的，而且它那种糯糯的那种感觉蛮好的，我很喜欢。对的。其实这就是一个小孩子能吃的甜品。老人也可以，老人也可以，非常健康。对的。张医生看完最后的成品之后有什么样的感受？那我一般做这个甜品出来的，你一定想象上需要有奶油啦，需要有很甜啦那种你有这种理念去来尝试它的话，你就觉得它不够香，不够奶不够甜。因为你是真的带着吃那种甜蛋糕的心态去吃它的话，那是不行的。对的，对。那你自然的就觉得它的自然的味道，我希望它可以让你泛起你想象的那些食材都是自然的。对对。那这些自然的味道从上至下来看，你有那个坚果的碎然后你有藕泥然后山药和紫薯在一起。整个的一个土壤的我们的一个精华部分都给到你了，脾胃。对，所以其实是非常成功的一个尝试。恭喜王娇在节目现场没有翻车，成功。所以今天我们整期节目都在好好的来分享这个山药和这个莲藕它的营养价值，而且给他们做了很多各种各样的配对。我们也知道它的各种配对其实真的是有很多神奇的功效，但最后发现他们俩的组合真的是一个非常强劲的组合哈。所以希望大家在这样的季节里边可以多多买一些莲藕，多多买一些山药，在家里跟家人一起来分享，或者一起来学这个烹饪的方法，好吗？所以今天非常感谢我们的张医生推荐了这么好的2个食材，谢谢张医生，也感谢大家收看我们今天的 X 诊所，我们下期节目再见，拜拜。